原来你搁这儿等着呢，我说你怎么干呆的不走呢？家人们又来打针了啊，这是第4针了，还有1针就完事儿了。打针的地方到了啊，完事儿了，完事儿了。我今天也是嘚儿挂了2回号，头一回还没挂明白，都怪自己嘴懒了啊，先回村儿。So keep your head up, princess, for your crown falls. Know these voices in your head are 路过快递点啊，取过快递。就是这个门进去。哎呀妈，到了这么多件儿。我说最近这收着短信咋这么多呢？再拿一趟啊，装车装车。看下一个点啊，到了到了。那这个点一个没有，哎呀，回去吧。看看今天天多蓝。卸货卸货，这俩姐2天没在，已经到了这老些快递了。这边还有啊，既然俩姐跟强哥这出差没带我啊，我就得把这个大后方给收好，这小屋也给收拾利整了。直播间的活就完事儿，咱现在上餐厅啊找大姐，去那儿帮忙瞅一瞅啊。哎呀，大兄弟，你这不上广州咋回来了呢？大姐你就别磕碜我了，大姐。大兄弟，我那是磕碜你吗？那谁呀？前2天呜呜喳喳的。哎呀，大姐，我餐厅我不来了，我不来了。谁呀？不是你吗？怎么怂了呢？那谁寻思他真没带我呀？我都屁颠屁颠我都去了，都没成功。你也啥也不是。行了，走吧，我这儿不需要你。去哪儿凉快哪儿待着去吧，去吧。别大姐，那啥，哎，是不是有餐？我去送你啊，我去送。出锅。好了，走起！这活还能让小慧给我抢了。大姐，等着我胜利的好消息啊！不行，重操旧业啊！放好，我们出发。您好，咱们点的汤是咱们点的汤是吧？拿出来啊，放桌子上。小活搞定。会，这送餐啥都好啊，就是忘戴手套了，动手。回来了，大兄弟。哎呀，大姐这咳嗽还没好呢。没有。老弟这2天搁网上做功课了啊，说这咳嗽一下就见效的。大兄弟，那能吃吗？没事儿，你死马当活马医呗，老弟给你准备一下啊。你这家说的死马当活马医，我要挂了的感觉似的呢。没事儿，吃不好，反正吃不坏啊。行，那你去吧。赶紧啊，给大姐安排上，还没开箱呢。这个行啊，配上袋冰糖，多这个香蕉加上这个冰糖蒸一下啊，就有奇效。咱也不知道是不是真的，这正好大姐试试。这制作方法就是香蕉切片，冰糖放里头，加点水，上蒸锅蒸，开锅10分钟，敬请期待吧。这样就差不多了啊，出锅。给大姐上菜了啊，尝尝吧，大姐。你这么的伯利，要不然你先把那个120打着呢，完了呢，他在门口我再吃呢。要不然好像应该不至于，心里有点底儿啊。我跟你说，我这边要把它吃了，明天我要上医院，所有的药费都你出了啊，伯利。行，你别说挺甜，大兄弟，能吃啊，大姐。吃是能吃，我估计要不死。活了完没啥卖相啊，是不是搁点小枸杞就好了？应该是。大姐放心吧，这玩意儿喝完指定就有效果啊。汤不行就别喝了呗。不行，我得喝了，可能疗效就在汤上。要是好的话，我给你买好吃的啊。大姐不行，别以后呢，现在呢，现在也挺饿的。原来你搁这儿等着呢，我说你怎么干呆的不走呢？